你跟袁帅复合了吗？没有啊，他不准备找你复合啦？那倒不是，是我不原谅他。我为了他不惜以身犯险，为他付出这么多，他不但一点不感动，还跟我冷战。你说他到底是怎么想的？哈、啊，什么我怎么想的？他拽着全世界跟我演戏，把我一个人蒙在鼓里，最后还要来跟我说是为了我好。他就是一点都不信任我。林泰过那个人那么危险？危险 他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下半辈子怎么活呀、啊？ 你刚刚说的话，我都听到了。听到又怎样？那我也不会轻易原谅你的。丽丽，我们走。走啊！嗯、哦，把单买了。两百零一。哼、嗯。你还在那笑啥？ 人都给你吓走了，还让你买单呢，还笑。因为我确认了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？他心里还有我。那人家不也不原谅你吗？这你就不懂了，小帅。当一个人还喜欢你，还愿意和你冷战的时候，他其实根本就不想听，他只是想证明你心里还在。所以呢？你要怎么做？一个字。 两个字，馋馋。三个字，馋馋馋。馋来啦<了>！您的爱心早餐已送达。 请五星好评加点赞哦！你好，马上下单。微信可以吗？单已经买过了，顺带送你两张代金券。谢谢你。啊。 到出有你在，完整的情节。I love you, it's true.

是。